其实家里到处都是宝，不信你往下看。一，用完的洗衣液瓶不要扔，用烧热的钉子在盖子上扎孔，提手扎一个，一个可控制水流的浇花神器就做好了。二，每次洗碗，剩饭剩菜很容易把下水道堵塞，只需把饮料瓶剪开，在底部烫一些小孔，侧面也烫两个，水槽边贴个挂钩，把制作好的饮料瓶挂上去，再也不用担心下水道会堵塞了。三，吹风机尾部套个口罩，再套上半截塑料瓶，打开冷风秒变小型吸尘器，缝隙里的灰尘都被吸出来了。四，剪下瓶子的上半部分，把它套在米袋上，拧上袋子就是一个封口器，这样倒米也很方便。五，冰箱太挤放不下，把瓶子裁成三部分，将碗筷叠加起来，这样冰箱可以放下更多东西，还不会串味。五，用打火机加热瓶盖，拿根棍子一顶，剪去顶端一个佐料瓶就做好了。六，取杯器可以这样做，把杯子套在瓶口，沿着杯裁掉，头部剪成流苏状，再把杯子底部剪开，但不剪断，在旁边扎个孔，这样就做好了，把它挂在墙壁上，纸杯塞进去试试效果吧。七，把空油壶的提手拆下，拧在没有把手的锅盖上，整洁又美观。八，菜板这样放总是会发霉，用完的洗洁精瓶子按视频划线部分裁剪，这样一个置物架就做好了，可以沥干菜板上的水分，再也不怕菜板发霉了。九，洗衣机排水管短了，流得满地都是，在塑料瓶中挖个洞，将洗衣机的出水口穿入塑料瓶洞里，把塑料瓶放入下水道口，这样水就不会出来了。十，把瓶子中间切开，两边分别上对等的小孔，穿上吸管和线圈，顶部再戳上一些孔，别致的针线盒你喜欢吗？关注我，分享更多生活小妙招。